大家好，我是文，今天我们所要讲解的是 TOEIC 421到425总复习的地方，给你掌声鼓励一下，加油了哈。OK， 加油，专心抄笔记了。OK， 好，那我们听一下是在421的地方。If Justin to assume the role of leader, our project would ostensibly exhibit a higher degree of organization. 你刚刚听哪个字？那你看呢，我们把重要单字看一下 assume 承担的 role 角色的 project 这个专案的 ostensibly 就是表面上的 exhibit 会展现出一个高程度的 degree organization 你当听哪个字他说如果 Justin 他被指定去承担这个领导者的角色的时候，我们的专案表面上它会展现出一种高程度的一种展现出来，在 organization 组织上会产生一个高程度好的结果。所以你答案听哪个字？这个我们很清楚啊，它是一个假设语气的，可以了哈。而且它是一个对现在的一种假设。你看主要句子是一个 would 过去式的。那很清楚啊，这个地方一个非常重要的文法。如果假设语气它是用现在式的时候，它假设现在的时候，对现在的假设，它主词不管是任何人称，它的 be 动词一定是用 were 这个字的。所以答案全你选 B， 可以了哈，你把题目看一下。OK， 好，那我们把重要的单字再说一下哈。Assume 承担 role 角色的 project 专案的 ostensibly 就是表面上的 exhibit 展现 degree 程度的 organization 组织上的。OK， 把眼睛闭起来，我们再听一次啊。OK， 加油喽。If Justin to assume the role of leader.Our project would ostensibly exhibit a higher degree of organization. OK, 好，接下来我们看到是在422的地方。好，我们看一下422。OK, 然后，好，我们把句子听一下，422。One of the most remarkable and seminal contributions of Albert Einstein was, he took the momentous step of publishing his general theory of relativity in the year 1915.你当天哪个字 ？OK， 那我们把重要的单字给他看一下。Remarkable 是非凡的，很有特色，很重大的。这个 seminar 它是影响深远的。那就叫 contributions， 就是贡献的。那只是爱因斯坦做一个 momentous， 一个巨大的 publishing， 出版或发表。这 general theory。Of relativity 就是相对论的，你答案填哪个字？这个地方我们很清楚，你看哦，爱因斯坦最重要的非凡和一个影响深远的贡献是，这是个 VI， 那呢，这是个主词嘛，后面就是一个简单的 SC 主词补语，它是一个。名词子句来当作主词补语来用的，那你看哦，这个地方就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事件事情，所以这个地方只要加上一个 that 就可以了。所以答案请你选，答案请你选 B。好，你把它看一下。OK， 好，我们再解释一次啊，这个地方就是一个主词嘛，对不对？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在这个地方是一个主词嘛，爱因斯坦最重要的贡献之一就是这样的 what 后面是一个主词补语，名词之一当中主词补语，而且这是一个简单的事件，所以只要用 that 就可以了哈。那我们看一下啦，第一个 remarkable 非凡的 seminar 就是影响深远的 contributions 贡献的 momentous 巨大的 publishing 发表的。好，那把题目看一下。
remarkable 非凡的，seminar 影响深远的，contributions 贡献的，momentous 巨大的，publishing 出版的，发表的。改了哈，好，请你把你的眼睛再闭起来。好，我们听一次哦，来注意听。One of the most remarkable and seminal contributions of Albert Einstein was he took the momentous step of publishing his general theory of relativity in the year 1915. OK，那我们继续看到是在四二三的地方。好，加油了，四二三，你要专心哦，好，老师也要专心，你也要专心了哈。那我们看一下四二三，那我们把声音再听一次，四二三。The timely and adept intervention of the rescue team. The entirety of the mountain climbers were safely and securely brought back to the base camp. 你当听哪句？好，那我们重点，我们把重要单词给看一下。Timely，及时的；adept，这是熟练的；intervention，这是介入的；entirety，全部的；怎么样？Securely，确保；brought back，带回来；base。基地的 camp 啊，露营的基地的哈，你答案填哪个字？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了，看一下它选项的地方，instead of 替代的，beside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的，but for 要不是怎样子，就要 since to 归功跟归咎于什么事情的。好，你答案填哪个字？那我非常清楚啊，这个组织是哪个字的？entirety。这全部的，那后面呢是所有登山的人，那前面呢这个地方很清楚哦，它是一个介系词片语来修饰全部的句子，所以这个地方所填的是一个 preposition P R E P 的，那我非常清楚啊，这个地方既然是一个介系词片语的时候，我们必须根据题意来回答的，应该是归功于这个救难队的及时的。及时的怎样子呢？及时的熟练的介入，所以整个登山的队员怎样子呢？很安全的被送到这个露营的营地的，所以比较合理是应该填介系词，但是必须符合题意的，填哪个字？所以答案请你选 thanks to，感谢归功于这个东西了哈。那个登山的队员很安全的回到这个 base camp 登山的啊基地就对了。好，我们重要单词给大家看一下了哈。第一个，timely 及时的，adept 熟练的，intervention 介入的，entirety 全部的，security 确保怎样子的，base 基地的，camp 露营的，instead of 替代什么东西，besides 除了什么什么之外的，but for 要不是怎样子的，thanks to 归功跟归咎的。好，你把题目看一下。那我们把四二三再听一下，眼睛给它闭起来哈。四二三。The timely and adept intervention of the rescue team, the entirety of the mountain climbers were safely and securely brought back to the base camp. 可以了哈。OK，接下来我们看到是在四二四的地方。好，我们听一下四二四啊，加油。Smartphones, with their multifarious capabilities, act. Versatile devices, seamlessly functioning both as indispensable means of communication and efficient personal assistance. 啊，你能听哪个字？OK，那我们看重要单字啊，第一个字是 multifarious，各式各样的 capabilities 能力的 versatile，各种功能的 seamlessly。很平顺的，indispensable，不可或缺的，means 方法。然后呢，这个地方一个 efficient 有效果的 assistance 助理的，你单听那个字。那我们解释一下了哈，手机有各式各样的功能啊，各式各样的能力，它扮演着一个多种功能的一个设备。很平顺的功能能够是一个不可或缺的一种方法或手段，在做什么事情呢？在 communication 沟通跟有效的
个人助理的。所以这边考你一个固定用法，既然这个 smartphone 这个动词嘛，对不对？它是个动词，它扮演着，所以这个地方添了一个是 preparation， 扮演着一个怎样的角色？是一个 at 两个字 at， 所以答案请你 at at， 所以答案请你选 A， 你答对了吗？好，我们中的单词敢看一下哦。第一个是 multifarious， 各式各样的 capabilities， 能力的 versatile， 多种功能的 seamlessly， 很平顺的 indispensable， 不可或缺的 means， 方法跟手段的 efficient， 有效果的 assistance， 助理的。那这边考你一个是 act at， 哎，扮演怎样的一个角色？好，你把题目看一下。OK， 那我们再把声音给他听一下，眼睛闭起来，试一试哈。Smartphones with their multifarious capabilities act versatile devices, seamlessly functioning both as indispensable means of communication and efficient personal assistance. OK， 接下来我们看到是在425的地方。注意听哦，四二五。可以了哈，那我们听一下四二五的地方，注意听。Angela's overwhelming sense of fortuity stemmed from her narrowly evading a harrowing accident, leaving her feeling lucky. 你单听两个字。那我们看重要单词的地方 ，overwhelming。不可抵抗的一个 sense， 一个感觉 fortunity， 这是幸运的 stemmed， 是来自怎样子呢 narrowly， 惊险的一点点的 invading， 逃过怎样子 harrowing， 悲惨的可怕的 accident， 使他怎样子的，你当天来自，等一下我们看单字的地方、eventually， 最后的 progressively， 这是 gradually， 渐渐的 enormously，巨大的，这 ironically， 讽刺的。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解释了 ，Angela 不可抵抗的非常狠一种感觉是怎样子呢？幸运是来自怎样子？她很惊险逃过这个可怕的意外，使她的感觉是怎样子？她是怎样的 lucky？ 所以这个地方所修饰这个是一个 lucky。这是一个形容词嘛，所以空格里面所填的是一个副词，比较符合提议是，他觉得他是非常的 enormously lucky， 非常幸运的，所以答案请你选 C。好，你把题目看一下。好，我们把中文单词看一下 ，overwhelming 不可抵抗的 fortunately。幸运的 stem 来自什么地方 ？Narrowly， 惊险的 ，inventing 逃过的 ，harrowing 可怕的，然后呢 ，eventually 最后的 ，progressively 渐渐的 ，enormously 巨大的 ，ironically 讽刺的，可以了哈。好，那我们再把声音给他听一下，眼睛闭起来。加油了哈，加油加油。Angela's overwhelming sense of fortuity stemmed from her narrowly evading a harrowing accident, leaving her feeling lucky. OK， 刚才我们所讲的是421到425的地方，给你掌声鼓励一下。好啦，你加油了哈！我建议你真的要多刷几遍，然后呢，你应该把考前，比如说考前前一个礼拜，你应该有适当的一个 P 的计划。好，复习要看多少，新的要看多少。那我再提醒你，复习旧的资料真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你要一定要把这些考试的东西变成你的长期记忆。虽然这讲过太多次了。好，所以你一定要一个很重要的复习计划。那我每次问你的时候，你有没有什么复习计划？如果你没有复习计划的时候，你就应该要小心一点点，你应该笔拿出来，这个我要复习什么，看过什么东西，把那旧的资料拿出来，把它 organize，
把它 plant， 你还有个计划，然后把它组织好。OK 了哈 ，OK， 再见了，拜拜，加油了哈。